陌上，夫人她又走了。作者：围城，演播：田小墨。陌生，枭雄。第458集。莫千行从秘密基地出来以后，天色已经不早了。自己算了算日子，齐军最近应该就要回国了，到时难免一场腥风血雨，自己必须加快动作。想到这儿，莫千行就觉得自己有一种无形的压力。如果自己能把齐军拉到这边的话，那么便可以轻松拿下林氏集团。估计林氏集团现在那么安分，也是在等齐军回国，毕竟现在是三大集团鼎立，如果要整一个你死我活的话，肯定会两家抱团共求生存。莫总，咱们到家了。莫千行觉得自己想事情过于入迷，到家了都没发现。好，今天下午的事情不要告诉宋然。嗯，知道的。莫千行的声音还有身形都可以看出他的疲惫，可小静深知自己的使命。再说了，莫千行的心思谁又能猜得中呢？一个不留意，莫千行已经走远，小静赶紧快步跟上。王妈迎出，正好看到他们两个。先生，小静，你们可算回来了，冉冉小姐一直盼着呢。当有人提到宋冉，莫千行的心里都是开心的。他对王妈点了点头，然后笑笑往屋里走。客厅根本没有宋冉的身影，但细心的莫千行闻到了糖醋排骨的味道。他知道一定是宋冉这个小馋猫在厨房偷吃东西。听见有人靠近厨房，宋冉以为是王妈过来，自己也没回头。王妈，帮我把围裙系上吧，我最近好喜欢吃酸的还有甜的，我打算做个柠檬鸡脚吃。宋冉身后的莫千行听见柠檬两个字就觉得很酸，但是还是向宋冉的方向走，低头把宋冉的围裙系上。紧接着听见宋冉又说，你帮我把冰箱里的鸡脚拿出来，咱们动作要快，不然莫千行一会儿回来了肯定不会允许我吃的。莫千行没想到在这种情况下竟还能听见宋冉吐槽自己。宋冉都说自己不会允许他吃了，那莫千行也就没去冰箱里给宋冉拿鸡脚。宋冉该备的材料都备好，可王妈却迟迟没给自己拿鸡脚。他以为王妈有事出去了，于是打算自己去拿。结果一转身就看到身后双手抱于胸前的莫千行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进来怎么不跟我打声招呼啊？你吓死我了。我刚进来就被你指挥给你系围裙，给你帮了忙以后还被你吐槽，我哪有什么机会说话啊？鸡脚比我还重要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宋冉觉得莫千行说的话中带着一股酸味，他顺手拿了刚切了一半的柠檬，舔了一口，对莫千行说，我哪是吐槽你啊，鸡脚哪有你重要呀。莫千行抓着他的胳膊，拒绝他再向前靠近自己。宋冉拿着柠檬，像是要戏弄莫千行似的，可是被他识破了。宋冉耸耸肩，觉得没劲，他又舔了口手里的柠檬。莫千行看宋冉这粗鲁的动作，于是发自内心的问：宋冉，你是受了什么刺激啊？柠檬是你这样吃的吗？宋冉看莫千行一脸不敢置信的模样，自己膨胀了一丝成就感。为了证明自己吃柠檬的功底，宋冉再次舔了一口。莫千行看王妈进来，自己便要出去，看见宋冉手里的柠檬，王妈笑着打趣儿：“冉冉小姐，你该不会是怀孕了吧？老话说得好，酸儿辣女。”这句话让要走出厨房的莫千行停住了脚步，同时宋冉手里的柠檬也因为王妈这话掉在了地上。王妈还以为自己说错了什么话。先生，我就是开个玩笑。冉冉小姐啊，柠檬掉了，我再给你拿一半新的吧。
宋冉呆呆地摇摇头，眼睛一直盯着莫千行。莫千行没看王妈，直接转身进来牵起宋冉的手，两人一起从厨房走出，这可把王妈吓坏了。小静看两人快速走出来，后面还跟了个王妈，她赶紧从沙发上站起，然后莫千行便牵着宋冉坐到了沙发上，声音略显颤抖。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吃酸的？宋冉听见王妈的话后，自己的脑袋都是空白的，现在莫千行问的话，他根本就想不起他是什么时候开始吃酸的。莫千行看见一旁的小静，帮我去医院预约明天早晨的妇产科，给宋冉检查身子。小静点点头。宋冉突然拽住莫千行的胳膊，你先别激动，也许只是我改变了自己的口味，怀孕哪能这么快啊，我觉得不可能。咱们就是因为不知道是不是怀孕了，所以才要去医院里面检查一下的呀。我完全可以去买验孕棒给你测的，但是我想让你知道我是重视你的，同样我也想要你肚子里的宝宝知道我真的很期待他的到来。本集播讲完毕，再见。